住在南园花园休闲农场，一定要去认识农场中的许多可爱娇客，例如会用歌唱叫醒你的长臂猿，喜爱金鸡独立的红鹤，美丽的绿精灵绿梭哥等等。这里自然生态保持得非常好，总共占地30多公顷，将大自然的原始景观及农村田园文化资源进行活用，既有现代化设施方便游览，又有丰富有趣的动物植物可以观赏。为什么不想吃呢？你不要这么粗鲁。对呀，他怎么一直跟着你？他应该很饿。园区森林生态系内拥有各种植物高达2000多种，分布寒带、温带、热带植物20万余株，并拥有长达10公里的林荫步道，堪称生物界大观园。游客可以尽情徜徉在高达2000多种分多精的怀抱中，听着长臂猿的曲折高亢的歌声，与各种可爱的小动物亲密接触。湖泊生态系则有7个天然湖泊：天鹅湖游艇区、湖上高尔夫球区、钓鱼湖泊区、湖上动物岛区、红豆山桂木区、野鸟观赏区、瀑布观赏区。人民电视台南报道。